大家好，我是铁峰，欢迎收看本期健康朋友圈。我们今天跟大家聊的主题啊，想说说我们身体当中最重要的这个骨骼啊，重要的同时也是因为它特别容易出现问题。嗯，比如说到了铁峰哥这个年龄，特别容易出现什么腰酸呐、背痛啊、腿抽筋啊等等。对，铁峰哥现在这个年纪，发现这个驼背了没有？你看我都坐不直了，是不是这意思？嗯，我告诉你，你们俩别得意，我跟你们说，女性每五个人当中就可能有一个人发生过骨折，当然，它不只是女性。我们每个人一生当中发生骨折的概率都特别高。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一个特殊的病例，咱们先看看。在医院的骨科病房中，我们见到了一位特殊的骨折患者。这种给生活造成极大痛苦的骨折，甚至可以危及生命。爬高上那个高处拿东西，然后下来的时候呢，没下好。然而就在询问病史后，病人的情况令我们大吃一惊。十年之内，病人经历了先后五次骨折。零几年就下了一个路边那个小台阶，一下就窝在那个脚，那右脚窝在那儿以后就动弹不了了，没过多少日子吧，这手腕也骨折了，就去坐在地摁了一下那个什么，摁了一下台阶就骨折了。患者于2009年右足趾骨骨折，2015年发生了撞击后肋骨骨折，2016年出现同一年先后两次右腕关节骨折，但患者一直没有引起重视，直到这一次发生了最为严重的髋关节骨折。无独有偶，在医院的病房中，受到反复骨折折磨的病人屡见不鲜，他们的骨头究竟发生了怎样的变化？十年之间居然发生了五次骨折，而且是髋关节骨折。我好像听说过这个髋关节骨折是人生当中的最后一次骨折，因为它的致残率和致死率很高啊。这么高的这个骨折频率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我们身上本来是最坚硬的骨骼竟然变得如此脆弱呢？我们有请今天的嘉宾，辽宁省金秋医院特诊医病区主任医师、医学硕士杨平老师。你好，你好，你好，主持人好，阿志、小鱼好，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我是辽宁省金秋医院综合老年医学科的杨平医生。本期特邀嘉宾杨平，辽宁省金秋医院特诊医病房主任、主任医师，中华医学会老年医学分会流行病学组委员，中国老年学学会老年医学委员会老年康复专业委员会委员。欢迎杨平老师。这个杨老师哈，您给我们解读一下哈，这人体这骨骼它怎么就变得这么脆弱呢？这就是一种疾病，叫骨质疏松。骨质疏松是身体一个骨代谢一个疾病，它随着年龄的增长，逐渐出现了一个骨量的减少，骨质结构的改变。我今天给大家带来两个简单的小道具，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正常的骨组织，这个比较稀疏的，甚至有微小梁破坏的，这是骨质疏松的一个太生动了特点，它俩结构是不一样了。其实您要表现的意思我明白，就这是一根骨头啊，这边呢有很多孔洞，而这边就相对较致密一些，对那么孔洞多的就是骨质疏松发生的部位，对然后它的骨骼的强度就会下降。我们也不能真拿一根骨头来给大家做这个实验，但这个意思是对的，是不是？对，骨质疏松之后的骨头什么样呢？我给大家讲啊，捏稀碎，这不能糟蹋了。这骨头你也吃吗？就这意思，稀碎稀碎的。哎，但是我有一个小问题啊，杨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一个人发生了骨质疏松，就像铁峰哥刚才谈的那块，它是全身性的吗？还是某一个区域性的？就是它是不是可以发生在任何部位？对，骨质疏松呢是一个全身性的骨代谢异常的疾病，但它多发生于腰椎、胸椎或者髋部，我们检查呢也是通过检查这两个部位判断骨质疏松的一个情况。我想再问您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场就是我们三位来讲的话，您看谁患骨质疏松的这个概率会大一些呢？
哎，你这问题你太尖锐了，你不就想让杨老师说我吗？对不对？不想说我老吗？上岁数了，骨质疏松它容易发生。但我跟大家说啊，骨质疏松它绝对不是老年人的专利，对不对，杨老师？对对，是，因为正常成人吧，三十岁左右骨量达到高峰，三十岁以后呢，就逐渐走下坡路了。这个男女有区别没有？有点区别，男的，那女性更容易发生骨质疏松。你看看。尤其是就是更年期前后开始出现雌激素的减少，骨质疏松就是比较进展比较快一些。那男性呢，可能六七十岁以后也得需要注意这个骨质疏松。咱就明白说这么一个道理啊，就是年轻的时候你不光要存钱，你还得存骨量。您就说吧，你那个什么维生素 D 啊，什么维生素什么十二啊，都怎么补啊？你看您小鱼马上问到一个关键问题，就是补钙，怎么补，都补什么？那么就是说，我们正常人的每天的饮食钙的摄入量可能是能达到400毫克左右。对于成年人来说，每天需要800毫克左右的钙，那我们可能额外需要补400毫克的钙。对于老年人来说吧，这个钙需要量更大了，因为并这个钙吸收的比较少，老年人就得需要1000毫克左右的钙。那我们就得需要补充600毫克左右的钙制剂。市场上现在的补钙制剂最常见的还是碳酸钙。碳酸钙它这个含量大，吸收好，但它的副作用就是容易起便秘。我们还可以通过饮食补钙，比如像多进食奶制品，牛奶呀、酸奶呀，还有豆制品。还可以吃就是这些深绿色的蔬菜，比如油菜呀、白菜呀，还有就是虾皮呀、小鱼啊，这个还有贝类的，都是最好的，都是很好的补钙的一个食品。嗯，关于补钙这件事情，国家卫健委啊早就有定论，就是要求每一个中国成年居民每天补钙800到1000毫克，这还得是正常人，光靠食物是不行啊。对，食物补钙还是有限的，像我们女性40岁以后，男性50岁以后都需要额外补充钙剂。钙制剂需要额外补充。对对对。还需要补什么呢？对，因为补钙，钙吸收需要维生素 D。我们还要补充维生素 D。那么维生素 D 摄入以后，它需要经过皮肤阳光照射以后，才能转化成活性维生素 D， 它协助钙的吸收。哦，也就是说光补 D 不行，还得晒太阳。对对对，但对于有些比如说老年人了，还有就是那个有肾脏疾病的人了，或者光照少的人，也可以补充一下活性维生素 D。活性维生素 D。对，但是就是补钙的病人，就是或者吃维生素 D 的病人，还得需要就是监测血钙的浓度和维生素 D 的浓度。这样能指导临床，因为有的钙补多了也有弊病，比如像可以出现肾结石啊。钙补多了对心血管也是不好的。可以加重那个动脉血管的硬化呀，瓣膜的钙化。对。也就是说钙补多了可以导致动脉硬化。对，所以补钙补 D 也需要监测一下这个血钙和这个25羟维生素 D 的一个水平。骨质疏松啊，可防可治。对吧，这个结论是对的吧？对，可防可治，而且它是慢性疾病。对，全年龄段啊，各个年龄段的人都应该注意骨质疏松的预防工作，这是最关键的。可防可治的骨质疏松，只要尽早发现，就不会对身体造成威胁。广告之后，专家带来自测骨质疏松的标准方法，陪诊团现场计算公式结果。